嗨，大家好，我是老魏。经常有看我视频的朋友问我，老魏，你一会儿在越南胡志明市，一会儿在西贡，一会儿在提案，你到底在哪里？有很多不了解越南的朋友搞不清胡志明市、西贡和提案的关系。那今天老魏呢，给大家聊一聊越南第一大城市名字的由来和变化。胡志明市大致位于北纬10度，东经106度，在越南东南部，距离河内1760公里，平均海拔只有19米。胡志明市起初只是一个小渔村，名为波雷诺哥，四处均为沼泽地。此地的原住民是柬埔寨高棉人，在此居住多个世纪，将此地逐渐发展成真腊的重要贸易港口。此地带又因水网密布而被称为水真腊。公元1623年，柬埔寨国王及哲塔二世迎娶阮主阮福元的女儿阮氏玉万之后，准许越南的难民移居波雷诺哥，躲避越南的内战，同时增建房屋供难民居住，并允许阮主派遣官员在此征收赋税。但积弱的柬埔寨王国无法应付大量涌入的越南难民，波雷诺哥逐渐地变成越南人占多数的地方，也开始被称为西贡。公元1698年，越南南方的阮主派遣官员阮有进攻占此地，遂将之正式纳入越南版图。阮主在西贡设立嘉定府和新平县、福隆县一府二县，并在两县分别设置潘镇营和镇边营。阮有进因发展西贡的功劳而获后世赞颂。1771年，广南国爆发西山起义，并席卷全国。北方正主趁机派兵进攻广南国首都顺化。阮主阮福存率领公族和官员渡海南逃，经平顺、卫尼到达西贡，随后又向南逃亡。1790年，旧阮领袖阮福印以西贡为复国基地，修建八卦城，称为嘉定京城。直到1801年，阮福印全面占领内陆，将首都迁回顺化、福村。次年1802年，阮福印改嘉定府为嘉定镇，统辖南部驻营，并于1808年再改为嘉定城，改潘镇营为潘安镇。1832年，明命帝推行区划改革，废除嘉定城，改潘安镇为潘安省，随后又改为嘉定省，重新使用嘉定一名。1833年，原嘉定城总镇黎温岳的养子在嘉定起兵叛乱，明命帝耗费1年时间才将这场叛乱镇压下去。1859年，法军入侵，西贡成为法国殖民地。法国殖民政府将嘉定改为塞贡及西贡。在此期间，法国人修建了一些著名的建筑物。1931年，西贡和提案合并成为西贡提案地区，简称西提，但保留两市的分别城市地位。1975年4月30日，越南南方共和国攻占西贡，越南战争结束，在美国称为西贡陷落，而在越南则称之为西贡解放。1975年5月3号，越南南方共和国临时革命政府将南越的西贡和嘉定省合并为西贡嘉定市。1976年7月2号，越南社会主义共和国成立，北越为纪念其政权创立人原越南劳动党主席胡志明，将西贡嘉定市更名为胡志明市，而西贡一名在今天的越南仍然广为流传，成为胡志明市第一郡的俗名。1976年9月18号，昆岛县划归胡志明市管辖。越南胡志明市是热带季风气候，平均湿度是75%，位于越南的南方，因此呢，胡志明市天气较热，四季如夏，冬季偶尔会有寒潮，但温度仍然非常温暖。因此，透过雨量将一年分为2个明显的季节，雨季介于5月到11月之间，平均降雨量大约为1800毫米；干季介于12月到4月之间，年平均温度是28度。
年最高温度有时会发生在4月下旬的中午，可以达到39摄氏度，最低温发生在12月下旬的凌晨，是16摄氏度。在胡志明市，现在还有一个嘉定公园，也就是原来嘉定省的名字还在保留着使用。现在在胡志明市有西贡车站、西贡码头，甚至胡志明市新山一国际机场的简称仍然是塞贡的简称。胡志明市的旅游景点非常集中，有大量的法国殖民时代的建筑物，另外也有不少关于越战的博物馆、旅游设施等给游客参观。如今城市的核心仍然是具有广泛的装饰优雅的林荫大道和历史悠久的法国殖民建筑。最突出的建筑在市中心的统一宫、市政府、市剧院、市邮政局、国家银行营业厅、市人民法院和西贡圣母圣殿主教座堂。一些历史悠久的酒店都在西贡。如果您来到越南胡志明市，建议您去参观一下古直的地道、统一宫、舍利寺、胡志明市中心邮政局、西贡圣母圣殿主教座堂、战争遗迹博物馆、胡志明市大剧院、仙泉旅游公园、胡志明市人民委员会大厅、西贡草青园、范屋老街，还有提案地区。说到提案，我们就聊一聊这座由华人建立起来的一个城市。提案的越南语读为 Jolon， 其对应的越南字意思是大市场。提案是在越南的华人为其另外起的中文名称。在越南聚居的华人当中，以广府人为主，潮州人居次，而客家人和闽南泉漳人则长期处于弱势地位。故此，提案城内广东14城行城市，而且区内最通用的主要语言是粤语。在提案地区，多条街道以中国古代圣贤命名，包括孔子街，也称为孔子大道，现在更名为海上懒翁街和老子街。下面我们聊一下提案的历史。在1778年，居住于今天西贡东北方的边河的普州华人社群，由于支援过广南国而受到西山朝派兵报复的缘故，必须南迁到今日提案的所在地避难。1782年，这些华人再度受到西山朝军队绞杀，而必须重建居所。因为华人在西贡河边筑起坝梯，防范水患，而使他们逐渐使用提案来当成这个新居住地的名称。与今天胡志明市中心大约10公里相距的提案，在1879年建市，1930年时已扩展到西贡的边缘，二者以现今的阮文渠街与阮善淑街为界。因此在1931年4月27日，由法国殖民当局将两者合并为提案西贡，简称西提，但维持两市分别的工部局和市长直至1934年。1951年更名为西贡提案地区。1955年南越脱离法国独立后，在西贡建都，因此1956年正式将两市合并，将提案从城市名称中剔除，只称西贡。越南战争时期，提案人口一度增长到100多万。驻越美军司令部、美国海军西贡支援设施和美军超市都曾设于此区。美军将士和逃兵在提案的大量活动形成了热络的黑市交易，许多舶来品或美军内部配给的物资从此区流入越南民间。越南战争结束后，越南政府推动的城乡人口政策和排华政策一度造成提案地区的华民的出走。直到上世纪80年代，越南党中央开始改善越南华侨的地位。
近年来，由于胡志明市的扩张和发展，使得提案部分华人搬迁到第二郡、第七郡、富美兴等新兴市区。提案有很多著名的旅游景点，比如新街市，也称为平西市场；温岭会馆也称为提案观音庙，还有提案天后庙、二府会馆、明乡嘉盛会馆、益安会馆、玉皇殿在第一郡，圣方济各天主教堂、琼府会馆。这些地方呢，老魏大部分都拍摄过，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到我的视频里面来找一下。本篇视频的一些素材参考维基百科，如果有错漏之处，还请大家指出来，感谢大家的支持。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请订阅我的频道，感谢您的欣赏，祝您生活愉快，拜拜。